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个AI 的绘图工具。这几年这个 AI 非常盛行哈，所以网络上也出现了很多这种 AI 的自动绘图的自动修图的工具哈。那我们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个叫做 HeyPod 的这个 AI 的修图跟绘图的工具哈。那这个工具的话，它有5大功能。第一个叫做相片增强，第二个叫做 AI 生成图片，第三个就是背景移除，这个应该是很多人都需要的哈。还有这个物体移除，就是把你照片中的一些物体把它移除掉哈。那最后一个叫做 AI 写真，AI 写真的功能，它主要就是可以把你的照片呢变成一个比较漂亮的，或者是依照你要的风格来帮你创作你的这个照片哈。我们先从这个 AI 图片增强开始跟大家说明哈。这个功能其实还蛮有意思的哈。那你要图片增强的话，你当然要先选择你要增强的图片。它主要就是你有一些照片可能有一些杂点或者是不清晰的东西哈，就可以用这个。那我选了一张这个比较旧的照片来试给大家看，然后它就会进来哈。那它这个时候右侧这边哈，它会让你选择你要做成什么样子，譬如说要不要柔和一点，要不要锐利化然后如果有面孔，你可以选择面孔，它会自动判断这个画面上有没有人的脸就是这一块好，那好了以后呢，你就可以直接做，也可以你选择完那个先选完毕，然后你还可以选择要使用哪一种模型譬如说你要选择是要画质的还是要速度的。好，我们选择这个画质然后有一个降噪模型要不要优化处理，就是说你这边有一些杂点，那它可以帮你除掉优化模型处理那要不要上色这个上色我们等一下再试给大家看。那你如果是彩色的话，你可能就有颜色校正的问题，或者是刮痕修复，这个应该就很方便了，对不对？或者是说你的照片是低光模式比如说你拍的时候光线比较差，它会帮你修正这个问题那这边它有一个选项，这个非常重要，它会帮你把它放大但是你这个图如果越大的话，你时间就越长。那我们选择正常的，不要让它跑太久免得这个到时候就花太多时间那好了之后，你就可以选择预览效果，它就会快速的帮你调整。那一般的话，时间不会太长。你看，我们现在已经跑了60%了好了之后，它会让你左右比较，你就看到，你看这些杂点都全部都去除掉，效果也不错那你也可以选择黑白上色，我们可以预览看看。它这个比较可惜的就是，很多功能不能一起用有一点可惜啦比如说我要修复刮痕，我要跟黑白上色一起用那就没有办法那如果你图很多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就是应用到所有图片，譬如说你有3张图，你可以在这边再加进去，在这边点一下。譬如说你有2张图、3张图，你也可以一起来处理，那这个时候你的设定，你可以分开设定你每一个你可以分开设定你看这一张我们就可以设定说它是画质，对不对？还有像刮痕修复然后这个没有人脸，你就不要去管有没有人脸然后你就可以预览结果，速度也是相当快你看它这个大部分的刮痕都帮我们去除掉，然后画面上的一些杂纹还有地上这些杂纹全部都帮你清干净非常方便。所以你可以多个一起做那当然你每一个可以去稍微把它设定一下来，我们这个再把它做一下刮痕处理好，然后我们可以应用到所有的图片上，你就可以所有的一起，它就一起帮你处理那这边你看它这边它就帮你处理完毕预览结果所以这个如果你在处理这些旧照片的时候，或者说你照片拍起来它有比较不清楚的一些杂纹的，你就可以一并把它处理一下，非常方便那你做好之后呢，你可以选择绘出，它会帮你存出来
那你看它就帮你绘出，它会绘出在一个固定的位置。你可以开启这个资料夹就可以看看。它还是把你放在这个位置。所以说这个效果基本上算是相当的不错。尤其当很多人需要处理很多照片，有去除这个杂文的时候，那它是一个好办法。那第二个叫做 AI 图片生成。这个也很有意思。那这个时候 AI 图片生成的时候，你这个时候可能需要做一张，要给他一张照片，让他去处理这个问题。我们现在先把它弄进来一张照片，然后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这种效果。譬如说，我们可以做一个这个车子，好，然后这个比例你可以选16:9或者是4:3，把这个比例先把它调好。那大小的话，你可以小一点，因为大的话它会跑很久，它会跑非常久。那你可以选择一个风格给他，然后你就跟他讲说，你这个要在，譬如说在海滩，在海岸好了海岸前进，然后就可以按创作，它就会开始依照你的这个叙述词来制造一个，利用你这张照片来制造一张你要的这个效果。这个需要花一点时间。他就跟你讲，你在海滩前进，他会做2张让你参考，看你觉得哪一张会比较是你想要的这个感觉。那风格大概就会跟你刚刚选的那个风格会接近。所以这个其实非常方便。你可以再点一个，你再给他创作一下嘛。好，他就做出来了。感觉也不错。所以你可以把你很多照片都用这个方法来处理，就只建立一个新的风格。那这个车子的形状，它也会帮你依照你的风格做一些修正。确实是一个不错的工具。好，那你好了以后一样可以绘出。我们看第三个是背景移除，这个就是很多人都有需要的。它可能我们有时候有些照片我们需要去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功能。那我们先找一个比较简单的，然后它就可以快速的帮你把这个背景把它移除掉。你看很漂亮，它移得非常非常漂亮。那你如果觉得有些地方它弄得不好，你可以用这个工具，橡皮擦去把它擦掉。比如这边你觉得这个地方你不要，你可以把它擦掉。把它擦掉以后，那它这边就不见了，对不对？它就很快。比如这个尖尖的你不要，你可以把它从这边把它擦掉，尖尖的就不见了，非常方便。这个东西我测试的感觉就是大部分的图去背的效果都不错。我们再找一张来看看。那有些很简单的我们就不试了，因为太简单去背对他来说可能会有一点这个大材小用。像这一张，我们来试试看这一张。这个人我们要把它去背，这个背景就有点复杂。背景有点复杂。那你看它这个看起来就不错，但是它这个倒影的部分就比较不好。这个没关系，我们可以从这边把它移除掉。你注意看这边，我在移除这边的时候，你注意看这边。你看它这个地方它就移得很漂亮。这个鞋子就 OK。那如果移过头怎么办？你就可以用这个笔把它涂回来，它就变好一点。那我们用这个把它稍微把它涂掉，稍微把它涂掉。这个脚的这个倒影的部分，你看非常漂亮，几乎是没有什么大问题。
那它连头发的部分都可以做得非常好，像这边我们把它放大看一下，你看这个头发的部分，它也都动得非常好，手背的地方弄得也不错，整体来说，这个去背的这个效果是非常棒的哈。那如果比较复杂的图呢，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去背，我们有时候就会遇到那个图是比较麻烦的，譬如说像这个头发，那它这个就会花比较，也没有花特别多时间啦，但整体上的结果，算是不错。算是相当不错，你看它这个就做的就相当好，头发这个部分、毛发的部分就做的相当好哈。这个功能Photoshop 也有，我们等一下会给大家看一下，用 Photoshop 做跟用这个做的这个结果是怎么样，我们可以做一个比较参考。那有些图它可能就比较困难一点譬如说我们找一个比较特别的，像这个，其他处理头发也都很漂亮。那这个的话，你看起来是 OK， 但是有一些部分大家会觉得比较不满意的，就是像有一些比较细节的部分，它就都没有弄出来，因为这个图算是比较困难的，它做起来就可能没有那么好看，确实是如此了那这个东西，如果你有图要区别，如果有一些图是比较简单的，那就非常非常容易那再下一个就是所谓的物体移除，物体移除是指我们可以把照片中的某一些东西，你可以把它移掉。好，我们来试一下。譬如说这张照片，那你要移掉的方法很简单，譬如牛不要，你就选择把牛选起来，或者是说这边这一群牛你也不要，把它选起来，那它就会自动选择这个范围，或者是说你用图的也可以，这边你把这个牛涂掉。好了以后，你就按预览效果，速度很快，效果也非常好，可以说算是非常非常漂亮那有些图的话，它可能会有一点困难的这个我们一定要来试给大家看。不过它试出来的效果其实也不错。比如说我们要把这个椅子移除掉，那我们就可以选这个椅子，直接选这个椅子。他就把这个椅子选起来了，对不对？就把它移除，速度非常快。那这个整体的效果，我们等一下也更给大家比较一下 Photoshop 跟它的相同功能的移除的效果是怎么样。所以它这个整体的移除的效果算是不错的那这个东西，如果说这个图比较特别的话，它可能就会发生一些比较奇怪的结果了像这一张是 OK 的，这一张是 OK 的。譬如说你这个人不要，把人选起来。好，这个人我们也不要，选起来。这个招牌我们也不要，还有这边有一个旗子，我们也不要那我们就可以看看它是怎么样。效果非常好，而且速度是非常非常的快的所以这个部分那个功能算是相当的完善。你好的一样是可以把它汇出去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对比看看之前跟之后，之前是这样，之后是这样当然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一点糊啦那这个多少都免不了了免不了所以就可以试试看那它最后一个功能呢是 AI 写真，那这个就很特别这个 AI 写真你必须先载入几张你的照片，把你的照片变成这种，比如说你要变成这个牛仔风格啊，或是怎么样那你就先要把你的照片把它添加上去它最好是3张，它有讲说你最好就是3张比如说我用这3张然后呢就可以生成写真然后他说你已经使用了这组照片生成写真那这个时候就是说你已经汇上去了那你可以直接生成它就可以依照你之前传上去的东西直接生成。那我们选的是这个牛仔的效果，那它就会产生这种帮你写真成这个牛仔的效果，这个速度会很久，速度会很慢这个因为这个比较复杂所以这个速度会很慢。
好，它已经生成了，它就把我的照片变成这个牛仔的效果，非常有意思，而且效果整体上来说算是相当的不错啊。所以它这几个功能我们都非常的推荐你来使用。我们等一下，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像这种背景移除跟物体移除 ，Photoshop 也有同样的功能，我们来给大家比较一下，来给大家看一下 Photoshop 它相同的功能。好，这个就是原图是这一个，我们用 Hip-Hop 做的效果跟 Photoshop 做的效果其实是非常接近的，非常接近哦，功能上也差不多哦，相当接近。但是另外一张图差距就比较大哦。这一张狗的毛的这个去背的这个功能哦 ，Photoshop 做出来的效果就没有这个 Hip-Hop 的这个功能来的漂亮哦。那 Photoshop 会变成这个样子，因为他认为有些要使用者自己去修，而不是自动完成哈。那你看这个头发的这个表现，整体来说，这个 Hip-Hop 的这个效果是比较好的哈。所以这个部分应该是 Hip-Hop 的是比较适合一般的使用者哈，你不是专业的使用者，但是你希望把一些东西去背的时候，它可能会给你很大的帮忙。物件移除的部分 ，Photoshop 也有相同的功能。那我们把这个照片用 Photoshop 跟 Hip-Hop 来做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看起来是差不多哈，但是大家可以注意看几个地方。第一个就是这个地方，它的差距就非常大。它这个椅子被移除掉以后，它后面这个生成的这个图案，它是比较真实，然后 Photoshop 这个地方感觉就没有那么好，没有那么好。那另外一张照片做出来的效果是差不多。但是唯一的差异就是颜色 ，Hip-Hop 做出来的这个颜色是不一样的哈。为什么？这个图是 CMYK 的图，那 Photoshop 会保持它原来 CMYK 的这个颜色方式。那 Hip-Hop 的话也会把它转换成 RGB， 好，然后自动上一个他认为应该上的颜色。所以我们把这个东西移除掉之后，你看这边的这个人，中间这个人，还有这个招牌。这个人还有这个旗子，他们都移得很漂亮，都移得相当漂亮，但是它整体上整个颜色上是会有差异的，颜色上就会有相当大的差异。就像这张牛也是一样，你看它移出来的结果其实差不多，但是颜色上是有差异。主要是这两张图它都是 CMYK 的图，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它就会发生这个颜色转换的问题。但这个感觉上，Hip-Hop 的这个颜色是比较好的，看起来就比较漂亮哈。那这个软体哈，其实它也不是这个软体其实它不是很麻烦。你可以，我会把这个连结放在这个下面的这个留言说明中，大家都可以去试试看。这是一个相当推荐的，也对一般使用者来说，这是一个相当推荐的工具哈。